这是 K70 Max，它其实是可以换轴的，所以我们今天要来做的是换轴的分享。那我们今天的轴体有磁域轴 Pro 跟 GNWorks 的 Rapper， 还有海盗船自身的 MGX 磁轴。再来是轴体的摇晃程度，磁域轴的摇晃程度非常的少，非常稳定。再来是 GNWorks 的，稍微会晃动，但是也非常稳定。最后是原厂，非常的晃。实际使用上也不会有断触的问题，非常稳定。接下来就让大家欣赏臭铜牌的操作影片。不过海盗船的官方并没有说它可以换轴，所以如果换轴之后有问题的话，请各位要自己负责。这边就是做一个测试给大家看。我是蔡妮，我们有缘再见。